Welcome back to our lesson. Here we go. 那休息够了吗？好了，我们来看一下，除了这样还习惯吗？如果习惯的话，事实上，我们很多东西，如果我们要在自学的时候，事实上就可以这样来自学，试看看咯。好，那刚才呢有提到有哪些的 architects, right? 我们有谈到哪些的一个建筑物，那一定迫不及待想要来看一下建筑物有哪些了哈。好，首先来看一下这个地方 ，OK, tourist spots or tourist attractions. So, tourist 再加 attractions, 同学有看到在底下这个地方？好，它都是指我们的观光景点。Yes.那 attractions 就是吸引力那个字，吸引你的地方，吸引我们所谓的这个观光客的地方，就是叫 tourist attractions。这个 attractions 呢，也可以用 spot， 就是看看那个字 ，s p o t 再加 s， 表示很多景点。好，都写完了哈。And then 来看一下有哪些哈，这个好想去哦。You can see here's you can read today.Chicago is even statelier, 什么叫 statelier? Than before, 啊，那我们还一定要认识这个字，来。那 statelily 呢，这个字去 y 加上 ier 来变成有更为，因为这比较级嘛。好，更为怎么样呢？就更为庄严的，更为宏伟的，更为气宇非凡的。所以你看到之后会发现，哇，那个好高的建筑物啊，那种感觉。那所以呢，我们说今日的芝加哥是更怎么样了，更具怎么样了，甚至是更那样子了。所以我们把前面的形容词，前面有个副词 even 来去做一个修饰，所以 even 是一个副词的修饰，所以 even statelier than before 就可以看得出来。It is home to,、be home to, come on, highlight it. 因为 be home to 就表示这个地方或这个国家或这个城市或 maybe 这个什么什么，它以什么之家嘛，对不对？或者是盛产这个东西叫 be home to. So, it is home to 4 of the 10 tallest buildings in the USA. 我们可能会谈到了就是、the tallest buildings 就是讲到最高的这个我们所谓的建筑物，然后在哪里？在这个美国。好，那我们今天谈到的是什么？我们如果说要谈 the 10 tallest buildings in the USA， 表示说在美国最前排最前的十大，我们今天讲的 four of them 表示前四大，十大当中的前四大哦，今天会看到。所以呢，事实上我们来看一下，芝加哥是有这样的厉害的地方，在全美排名前十大，它占了有十大的意思，叫做 It is home to 4 of the 10 tallest buildings in the USA。 好， including 这个单词包含什么呢？ including 要特别注意一下，等一下我们会讲 including 还有替代词、including Willis Tower and the Aon Center， Aon Center 一个中心。好，那在左侧你可以看得到的时候，我来猜猜看，啊，这些你看到了哈。Willis Tower 总共有442 meters， 有442公尺之高这样子。好，所以呢，我们再来看看，在这个排名第二名呢，好，排名第二名是哇哦，川普大楼在左下角。OK， 同学看得到 Trump International Hotel， 要去注意一下，如果跟家人去的时候，哇，这可能很贵吧。And the tower, OK， 再一次哦 ，Trump International Hotel and Tower， 哇，在这个饭店巨塔里面很漂亮，就是我们看到的箭头底下的 423 meters。And then here 第三名，排名第三名 ，Aon Center 346 meters， OK， and of course 位在哦，同学看到的。这个 number 875就是位在875号这个地标 ，North， you know Michigan Avenue， OK， 在这个位在这个北密西根大道里头。好，那这个它位在875号。好，所以呢，那有多高呢 ？Of course， 344 meters。好，那你看到这么现代的感觉，我们都会仰望一下。好，看到这么。这个巨大的一个 building 是这样子。好，那所以我们大家有知道哦，原来如此， right? That's why the reason why I say
It is home to four of the 10 tallest buildings in the USA. Okay.Including Willis Tower, okay, Trump International Hotel and Tower, and of course, Ion Center. And 我们另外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大楼在呈现在里头。好，这是十大里面的四大。Okay, 好，接着呢，又来了 Grammar Time. 好，再补充什么呢？好，补充一下 be home to， 刚才有说过，再复习一下 be home to， be home to。 好，我觉得我们的南部盛产什么呢？我们讲到的是高雄好了，还是台南，对不对？好， of course Taiwan is very famous， or you can say Taiwan is home to pineapples。我们的凤梨很有名耶，对不对？ And West Apples， 走往南一点屏东地方，就是我们莲雾也很大，很好吃。好， Be home to。 好，再来一个 Including 啊， Including 这里是分词，我们用现在分词，现在分词只要讲到现在分词就是加 ing。 那我们可以代换成什么呢？答案把它写下来吧，或者是你看到自己这样背好了。 Inclusive of somethingInclusive of something, inclusive 形容词，很好，它也可以这样替换。偶尔你也可以讲完之后，我们可以放在最后头。我们写什么呢？我们写 included， 一定要 did， 因为 did 就是一个过去分词，放在最句尾，表示全部这些都被包含在里面了，叫做 something included， included。好， so including 可以代换成 inclusive of。Very good. Or 什么？哒哒哒 ，included. 好，很棒哦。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喽。OK. And of course, 我们讲到的 ，Do you want to go shopping? 好 ，And where you can shop? And of course, there are so many stores over there. 在哪里？在这里。来 ，The magnificent mile. 哦。这个 magnificent 还是一个很重要的字呢。 magnificent 我们讲的形容词就壮丽，这个字你要背，这个我们大考很常考的字哦。来，我们背一下 magnificent， magnificent， OK， 画起来吧，表示 magnificent 是形容词，就叫壮丽的，就叫华丽的。好，那为什么要大写？那后面的 mile 也大写，我就来看看为什么要大写，我把它念完好了。 Here we go。The Magnificent Mile, Chicago's premier shopping district. OK, district 是指一个区域、街区、区域、阶段性。好，那这里是一个整个街区。Hosts many high-end stores and is in walking distance of several five-star hotels. 啊，我们了解了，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这里的 Magnificent Mile， 我们在中文里头，如果说我们要去的时候，我们就要找一个东西叫做华丽一英里的地方，那当然在国外找不到华丽一英里，它叫做 The Magnificent Mile。 哇，那华丽一英里是在哪里？那这是什么？它是 Chicago 的 Premier。 好，我们把那个 Premier 是指首屈一指的，我们讲的就是形容词。好，我们再复习一次哦， PREMIER。Okay, one more time. PREMIER, Premier. Premier 其实当名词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叫首相、叫总理啊。那当形容词的时候，我们叫首屈一指，很厉害的意思。所以，我们来看看，如果你到 Chicago 的时候，别忘了不是走 Chicago 那个 Bulls， 就是芝加哥公牛。如果when you like to play basketball or you like to watch the you know basketball。Programs, of course, we can say it's you know, NBA, 就是 NBA 的话，就是芝加哥公牛。芝加哥不只是有公牛而已，芝加哥呢，它有首屈一指的什么呢？就是 shopping district， 就是 shopping center 一条街的意思。好，哇，这里的购物区，我们讲 shopping district， 会哈。好，那么同学，你再看一下那个 host 那个字，因为那个 host 是有主办的意思，这里当动词用，它表示主办。其实这里 host。我们也可以讲 host， 也可以当名字叫主办人。可是其实这里我们可以解释为拥有的意思，就是
是它表示它在这个条街里面，这个区域它有拥有很多这个你可以逛不完的意思、啊、好，叫 hosts。 好，它呢 hosts many high end 是你看哦，高叫 high， end 是最尾的那一端，所以你猜猜看 high end 叫什么？很好记耶，高端哦。那什么叫高端？ High end 就是高档货的，高档的啦，叫 High end。 所以你看哦， Many high end stores 表示他们都卖高档货的地方，就是很多高端的商品的店家都在那个地方。如果你想要去买名牌的话、哦、可是有时候买完名牌比那个飞机票还贵呢。好，三思。 But 我们要知道这些 information， right？ OK， so hosts many high end stores and is in walking of course walking 是走路就可以到达的一个 distance 的距离，叫做 in walking distance of several five star hotels， 所以那边的那个五星级的饭店的邻里，你走路都可以到，那边移动，那边移动，那种感觉这样子哦。啊，高端商品就是要 for 这些 visitors living in a five star， you know five star hotels 里面的一个人客啊的客人的意思。好，所以我们常会看到，你步行地方就有了，反正你住那个饭店 five star hotels， 那走出来就是高端的那个整个店家都在你面前这样子 ，OK 的走路距就可以到了，这样好。那所以呢 ，amazing right？ OK， amazing 这条形容了。好，那我想补充一下，这里有几个形容词给你，因为刚才讲到一个 premium， 就是表示一个形容叫什么？打对了吗？首屈一指的，很好。那我们讲了 premier 呢，它的音节不一样的时候 ，premier。好，我们拼一下 P-R-E-M-I-E-R-E Premier， 音节重音在第二音节 Premier。 好， P-R-E-M-I-E-R-E 这个我们有读过，叫做哎，我们常讲的电影首映，就是名词首映或首演的意思，叫 Premier。 第一个我们补充的，第二个我们下次上课的时候是不是要前情提要先讲一下。好，那个英文叫什么？叫做premise， 或讲我们某一个区域前面的那个部分，我们也讲的这个单词也可以用 premise 这个字 P-R-E-M-I-S-E 叫做 premise， OK。 好，再来呢还有一个智能表示很优质的，好，很优化的，我们叫做 premium，P-R-E-M-I-E-M P-R-E-M-I-E-M。 好， OK， 这背一下就知道什么了， Premium。 好，那这些呢就是有关于在那个 Premier 它太多相似的，这里要背一下，不然你会搞不清 Premier or Premise， OK， or Premium 是什么。好，一大堆搞得乱七八糟了啊，记起来就好了。好，那再来我们来看看另外一个地标好了。OK， here we go， 我们来看看，如果说呢我们去到 Chicago 的时候、of course you never miss out on it， 为什么不能这个忽略掉它？因为Millennial Park， 我们叫做千禧公园，很有名耶，这里很多人去都会拍照打卡，你一定要拍照打卡。那我有没有去过？我还没去过耶，上完这课我超想要打包，马上打包去 Chicago 去了。我想预告一下，我上次想下次想讲的城市是 San Francisco。 哎，同学对 San Francisco 有兴趣吗？ Are you interested in San Francisco? San Francisco、哦、我在唱歌看听不出来。好了，我们回来正题啦， In Millennial Park 千禧公园。 好，我们说啦，千禧公园要干嘛用的、啊、好，我们看看。In Millennial Park stands the city's most famous public artwork called Cloud Gate. Cloud Gate 不就是云门吗？是云门舞集吗？不是啊，它就是云门，就是叫做云门的意思。那其实那边有很多很有名的 most famous public artwork， 是公共艺术。来，公共艺术念过一次， here we go， 画起来哦， here we go， public 公共的 artwork 艺术， so public artwork。我念错了吗？好了，纠正一次。Here we go. Public artwork 不是 hardwork， hardwork 感觉很难、很艰巨完成的工作。好 ，one more time， 公共艺术 ，public artwork。好，这个在哪里？在 Millennial Park， 也在那个千禧公园里面。啊，所以呢，
千禧公园里面伫立的有这些。哎，你有没有看到中间有个动词啊？对 ，stands 就坐站在那里。所以这里我们表动词叫伫立。所以伫立的这一个城市非常有名的艺术在那里，我们就叫做圆满。好 ，It's a giant stainless steel sculpture。哦 ，sculpture 先背一下。OK，sculpture 就是雕塑艺术，我们讲雕塑叫 sculpture。那是什么雕塑艺术呢？我们讲 stainless L-E-S-S 是少有那个前面那个东西的。你换一个箭头给他有没有 stainless OK 那 stain 在这里感觉很像是一个什么字其实我们讲有时候我们沾到一些污秽的东西那叫 stain 所以 stainless 感觉好像很无瑕耶好 stainless steel 那 steel 是钢的意思它是我们讲的一种需要用到的一个材质叫 steel 所以钢所以我们整个 stainless steel 就很好背了Here we go, 这边是 stainless steel, 这表示什么意思呢表示不锈钢。好 ,so stainless steel sculpture, 这表示不锈钢的雕塑。OK, 我那边有个巨型的这个不锈钢的雕塑在那里哦。Let it reflect, 它会反映出会照射出 Chicago skyline。哦感觉你好看站在这里的时候你好像可以看得到整个芝加哥它的一个天际线的反射。叫做 Let reflect Chicago's skyline 这样了解意思呢 Like a funhouse mirror Mirror 其实是一种镜我们讲的这个镜子啊那什么叫做 funhouse 好好玩哦 Funhouse mirror 就叫哈哈镜那你正过去看的时候你会发现啊那个镜头 看起来很丑你会变这个宽的你脸会变丑好啊，反正它就整个就在呈现那个 funhouse mirror 里面从此下次去找找看你会变什么样子And has been nicknamed, 还有他一直就是被称为，就是还人家取了他的绰号，取成 the bean, bean 就是豆荚的意思，就是弯弯的豆荚。好，所以你可以看得到我们在图片上的，哦，感觉真的是哎，那个不锈钢很漂亮，而且感觉很无瑕。那就伫立在，这是白天的拍摄的 photo, 一个是夜晚拍摄的 photo, 哎，值得一拍，很漂亮，就下次去应该拍一下哈。好，我们就称之为 the bean。Due to its curved shape, OK, curved shape, 感觉好像弯弯的、弯弯的这样的一个形状，叫 curved shape, C-U-R-V-E-D, curved shape, OK, 好，所以这个哈哈镜要去，好，那同学喜欢艺术吗？好，稍作休息一下，十秒钟回来。I know I've told you a thousand times before And yeah, I know I have let you down